龙年春节将至，不少民众相约前去具有龙元素的景点打卡拍照。北京北海公园中的九龙壁备受大家欢迎。据了解，九龙壁也是影壁的一种，常用于遮挡视线、分割空间等用途。北海九龙壁原是大宝镜至宝殿建筑群山门前的照壁，与故宫九龙壁和大同九龙壁合称为中国三大九龙壁。北海研究院主任张冕介绍，北海九龙壁与其他两大九龙壁相比有所不同。那么北海九龙壁呢，区别于另外两块九龙壁呢，就在于它是双面九龙壁。您看，不管是山西大同的九龙壁，还是故宫里的九龙壁，它都是单面的。而北海呢，因为独特的这种地理位置，再包括它是一种园林的这种园林内的这种建筑群，所以呢，它比较特殊，它是双面都有龙。其实它的这个功能性是完全一样的，包括有这种隔绝空间呀，包括有这种遮蔽这些这个周边的景致啊。张冕表示，建于清朝乾隆21年的北海九龙壁，在设计与装饰上蕴藏着象征皇权和天子之尊的九五至尊。过去呢，就讲究的是一种这种九五至尊的说法。其实我们看九龙壁呢，上面通过这个九条龙的排列，完全可以看出这个想法。我们看到正中间的龙是独立的一条龙，然后在它的两旁呢，基本是每两条龙组成一个图案，而且每两龙中间呢，还都是这个用这个通天的这种山石给它进行了画面的分割。所以九条龙实际上被分为了五个这个画面，那么九五至尊的这种感觉立刻就出现了。作为独一无二的双面壁，除壁前壁后各有九条盘龙戏珠外，九龙壁的正脊、垂脊、筒瓦、拢垂等地方均有多种形态和大小的龙的踪迹。在北海的九龙壁上的龙啊，其实并不止我们这个整个这个壁身上两面的这一共18条龙。实际上在北海上，咱们仔细观察的话，会发现九龙壁上面的这个五殿顶，它的正脊、垂脊上有龙，那么许多这个筒瓦，那么这个瓦当上面有龙，那么包括它这个瓦当和瓦当中间啊，有着倒三角形的这种这个滴水，我们说滴子上面也有龙。那包括斗拱和斗拱中间的垫板上也有龙，而且龙的形态呢，并不是这种统一的一个高度的这种浮雕。整个九龙壁上呢，有浅浮雕，有高浮雕，它上是高低错落的，通过不同的山石啊、海水呀、云纹呀、包括这个龙的这个形态的变化，好像每条龙都非常的鲜活，充满了动感和力度。北海公园作为中国现存建园最早、保存最完整的皇家园林，近年来也注重传统文化的传承与创新发展，其中一项就是设计系列文创产品。我们看这个龙形呢，其实在古代的时候，它往往是被这个封建统治者单独的使用，但是随着后来慢慢的发展，它同时也是咱们中华民族的象征，是一种这种图腾性的象征。近年来呢，实际上以这个九龙壁作为主元素啊，依次呢是研发了许多非常有特点的文创产品，龙形图案的这种冰箱贴，我们还有龙形的抱枕，那么还有一些龙形的这种盖章。中国传媒大学文化产业管理学院副教授熊海峰表示，通过挖掘传统文化的时代内涵，结合现代化的设计理念以及创意，中华文明这锅老汤正在焕发出具有时代特色的滋味和风采。其实龙文化世代根续绵延不绝，就是一种文化不断传承创新的表现。可以把中华文明呢比喻成一锅老汤，它的滋味非常的浓郁，但是呢随着时代的发展，然后呢又往这锅老汤里面不断的增加各种新的材料，让这锅老汤焕发出具有时代特色的滋味和风采。